思维啊。那你要如何做到？很简单，好了，把135心中运动活在生活当中，你跟源头就连接。OK， 那至于135的心中运动，我们在我们的座谈会的影片里面，也有一个针对135心中运动有做完整的说明。你可以看我们的那个 FB 的影片 ，OK 吗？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现在目前新的2天的课程，我们之前2天的课程的奖励是52页，我们现在增添到60页。我们针对135年新手运动如何好好落实，有更深入的一些说明。OK， 拜拜。那你只要把它用在生活当中，其实你就可以有一些很不错的扩展。OK， 拜拜。那记得啊，书回去多看几遍啊，因为你看到最后，你的理所当然。那个城市的连结越强，那我告诉你一件事，你那个源头的连结就很 OK 啊。那135年新手运动这几次的项目，那我们就在这里就不多说。那最重要的是，到最后你就发现源头连结的时候，你就可以更轻松的用早上的，大哥，谢了，爱你哦。我跟你讲啊，你只要把135年新手运动开始活在生活当中，你源头连结的时候，我跟你讲，以后你遇到事情就这样。我现在遇到事情哦，有个怎么想要？妈，老大，谢了，爱你哦。我跟你讲，他真的就出现贵了，你真的可以轻松愉快啊！来，记不记得我们上课有跟大家说啊，我们要回到上人身边，就要回到像小孩子一样。各位家长发现，小孩子每天开开心心的活在当下。为什么小孩子有条件可以每天开开心的活在当下？因为所有的一切，因爸跟因母啊，弄个传遍啊，干不是？是吧？那为什么我可以开开心的活在当下？很简单，因为老大你要给他传遍啊，就是你要如何做到？我跟你讲很简单，你把135真的去思考，我要如何生活，把它活出来。那生活活出来其实很简单啊。我常跟人家说，如果你一整天加总起来，只要超过10到15分钟，大概10分钟就够了啊。加总起来10分钟，你一整天加总起来10分钟，频率有到600以上啊。这不是一整天活在高频的状态。我们可能一整天都活在低频的状态，但是一整天可能加总起来有10分钟是活在600以上的频率，那你的源头就连接。所以当你现在源头连接的时候，我跟你讲，你就可以很轻松说，大哥，谢了，爱你哦，因为本来就有管道了 ，OK。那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今天讲的都一定有效了。如果没有效的话，我就不会说你1年没有财务自由，你可以找我，好不好？啊，但是你把它搞懂，你把它实践 ，OK， 好，那你就可以做到放手交托 ，OK。那接下来我们来谈最后一个叫次要的。那次要的这个部分呢，我先跟大家做一下说明哈。你知道吗？我在3年前开始开课的时候，大概1年的时间，我在讲次要的部分呢，我讲一些东西叫技术层面的。哪个讲技术层面？我举个例子啊，举个例子。今天假设你现在事业要扩展，对吧？那么有时候你把事业扩展的障碍把它清掉，那我们去显化啊。比如说举个例子，你现在在做业务。那你显化出显化出什么？显化很多会喜欢你商品的客户。那显化的一些志同道合有关，显化一些贵人可能性出现，老牛，贵人可能性出现了，主顾客出现了。你要不要让主顾客变成有效顾客？如果变成有效顾客呢？然后变成忠实的顾客让他固定在那里都不会动然后一直回收，那你不就很轻松了吗？是吧 ？OK。可是呢，这个从总顾客或者贵人可能出现，然后你要让它变成忠实的顾客，其实有一个东西叫做技术层面。技术层面，我们不否定技术层面，好吧？那这种技术层面不 OK， 你要可以显化一些灵感，或许你要有技术层面的东西啊。而技术层面的东西其实有一些小擅长，所以我跟大家说一下，你知道吗？我以前大概花30分钟的时间讲技术层面的东西，可是我讲的时候呢，很多人就说蔡老师30分钟太短。你要不要多讲一点 ？OK， 然后跟大家说一下，我那时候技术层面我在讲什么东西然后举个例子各位想我跟大家说一下你知道吗？我在10年前大概9年前了9年前应该不到10年，在9年前我曾经花了5年的时间来做过美乐家。大家知道美乐家吗？OK， 我花5年先做我已经有9年时间都没有做美乐家。他说你要加入美乐家，不要找我好不好？因为我没有时间带你的 ，OK， 来，那我跟大家说一下那我呢9年以前我做过5年美乐家，我会做美乐家，其实也不是我想要做美乐家，而是你知道吗？我太太的推荐人，因为我们家美乐家的东西用了很多年，那我觉得他东西也不错 ，OK， 那但是我只是个使用者。那是有一天我带了推荐人来我家的时候遇到我，就问我说，听说你有在做辅导？我说有他说你身边有没有一些朋友
有没有些上班族啊、家庭主妇啊？如果每个月可以增加1-2万的收入啊，可不可以对他们生活会带来一些帮助？我说当然帮助很大啊。我跟他说，我以前就知道，那个你欠银行5000万，欠银行1亿，欠银行3亿、5亿，我跟你讲，日子都很好过。如果欠银行20亿，我跟你讲，银行都不会催你钱啊。现在那个季节交替了，他还打电话问你说啊，衣服有没有多穿啊？为什么？你给他错开，你知道？没有错开，钱都没办法还他了。他都会讲，如果你欠银行10-20万，你每个月缴循环利息要缴几千，如果你不缴，他打电话来讲话很难听哦。因为我知道，其实有很高比例的人，如果每个月家里多1-2万，这些夫妻就比较不太会吵架，那个金钱压力就差很多了。那之后他就跟我说，美乐家是一个上班族家庭主妇增加收入的一个最好的机会，这样，因为它不像以前很多业务那么复杂这样。我说是哦，我说你可以说说看吗？他说完之后啊，觉得很有道理啊。所以你发现很多人做传销是不是都找那个大老鹰，找业务高手？我不是，我就看谁比较穷啊。我姐从来没有在工作，我就看人上班族1个月都不太够，所以我找的都是一些比较巴卡的，就没什么业务能力的。所以比较巴卡比较没有业务能力，我自己也很忙，所以我得想办法教他们如何去找人啊。那最重要的是，因为我也很忙，我要想办法让进来的人能够有效的如何让他每个月乖乖的给我消费这样啊，所以就开始想办法，所以就想到一些策略小教的方法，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其实现在时代不一样，以前是服务业的时代，你看各位讲什么？现在是心灵品牌的时代，所以那个诉求点是不一样的，是很不一样。对，所以就以前技术层面的东西，然后跟大家说你知道吗？我在9年前开始决定，你们真的没有办法做美乐家，因为我得把很多时间花在其他的部分上然后跟大家说，我9年前我期待有在消费的人数1100个人，可是我到现在，我每个有在消费的人数还有900个人。哪个讲？那些人说实在的，你问他说，你美乐家东西用的怎么样？还不错啦。他们一些健康食品是怎么样？他不三酸咖，为什么要吃？他们也是吃习惯了。然跟大家说一些事其实我看过你知道吗？我接触过很多组织行销传销，我也跟人家捧场过很多了我发现你知道吗？做保险常常会说做传销的是一个没有根的行业。为什么没有根？因为传销的回购率都不高。那为什么传销回购率都不高？一般的大部分传销其实最大众在健康食品，可是健康食品呢，很多人诉求是什么？因为我看过很多很多在卖健康食品呢，就是讲我们公司的产品有多好，有多少专利之后呢，可以治疗什么样的疾病。其实大部分都是这样，它是诉求。各位讲，你这样诉求是有问题的。为什么这样诉求有问题？你看今天有人告诉我们，他们东西有多好，可以解决什么样疾病的问题哇，讲了一大堆。我有需求嘛？我有需求是因为我这身体也不是很好那我觉得说好像很不错，那我就买了。那买的时候我吃了2种结果而已嘛，一个有效，一个没效那有效改善了，我还会再买吗？不会那就改善了没？如果没有效会买吗？当然不会所以2种结果有效没效，最后还是不买了。所以就没有跟的行业，就是回购率太低所以后来就发现这行不通所以我就开始用一些其他的善巧那其他善巧呢，我就用5行跟他讲。我就跟他说有一本书，那本书叫《超级食物成功学》，那是一个秘密大师写的，那本书350，《超级食物成功学》就很简单如果你要财运好一点，你要多吃什么食物？我跟你讲，多吃什么食物，那个食物呢，就是在够胃等的为什么？因为肠胃道舒服，钱舒服。所以我帮人家拼命买的时候我常跟人家说，对，你有发现你肠胃道不好？你跟我黑我虽然发现人容易讲太多，你跟我黑我虽然发现你钱都不下来，你跟我黑怎么那么准因为你肠胃道不好，你钱会留不下来啦。如果你讲话有影响力，你要多吃什么食物？如果感情好一点，你要多吃什么食物？所以你要升官发财，你要多吃什么食物？我跟你讲，那个东西全部都价格5千，而且这是对的。所以我常跟他说你每个月加开2000块，假是累够好，你给他运较好，加赚的嘛唔那所以他就不会觉得他多花钱，因为他知道他把身体顾好他可能1个月花2-3千块，可是他光运好一点，多赚的钱不止那些东西所以他是因为这样吃的。我才跟人家说，有人喜欢吃健康食品吗？谁喜欢？我才不喜欢呢。你喜欢吗？谁喜欢？那不要走对所以你知道吗？
其实很多东西要诉求点的问题。那所以你知道吗？那时候呢，我就用30分钟的时间，针对技术层面的东西跟大家做分享。可是有人跟我说，赵老师，你讲到一半就没有继续讲，你要不要找个时间，一整天的时间讲技术层面？我说也行啊，所以什么？我那时候在台中开了一场，在台北开了一场，所以那是第一场，也是最后一场，因为我根本没想要开那个，那什么？然后播上去的时候，你知道吗？都是当天额满，额满的时候，开场的时候，我就打算不讲。我打算不讲呢，我就全程录影。然后全程录影呢，就在我们的财富能量群组里面，你的记事板一直往下滑，滑到最后你会看到那个影片，那个影片投影片都在上面，所以它完整的投影片，然后完整的影片这样，然后呢你就可以自己回去看，反正不用钱。你知道吗？有不少的传销公司看到影片的时候就开始跟我联络了，蔡老师，我们这里有200多个人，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讲？我说影片不会再看，他说你现场讲不一样啊，我说都一样，他说拜托了，我说没有拜托，没言各位讲说到现在已经快30个人跟我邀约，那30个每一个人因为他们知道要8班最少100个人，所以他们3个人平均起来我算过，平均起来一般大概都有200个人，你看200个人30场，几个人6000个人，6000个人一人收1000多少钱？多少钱？600万，所以简单讲，2000个人，我去讲一天，就放到口袋20万，蔡老师，拜托了，不要，不要。所以麻烦大家回去的时候，如果业务能力也不错，你可以把中文片把它学起来，然后把它练习，然后下次有人要找我讲，我就说，不然派一个跟你讲好不好？那你就过去讲这样子，钱你收这样，反正我不要那个钱这样子，哪怕这样说讲，技术层面很有趣的，那这个影片呢，你自己回家看好不好？因为投影片都有。如果你看完之后，你到最后想要投影片没关系，你跟我一样，我把投影片每次送给你 ，OK？ 7点归家送给你其中的投影片自己下载，把它扩到那个 PowerPoint 也可以讲那所以技术层面就不说了好不好？那我们现在谈最后一个呢就是这样的就学习富人的思维、信念、行动跟习惯，然后掌握去投资理财的方法跟工具。这个部分呢，我跟大家说这个就是那个，这个就是我刚刚讲那个，然后呢就是有效获得指引其他的，然后这个我就不讲了吧，这个有影片。你把它点起来是吧？它一共有六个影片，6个影片就在我讲一遍，然后投影片都在这里 ，OK 吧？好了，那呢，我们讲到这个东西讲到刚刚那个技术层面你会发现外面很多类似这样说比如说富爸爸、穷爸爸，其实我很讨厌他，为什么讨厌他？因为他把人分成富爸爸跟穷爸爸。他说那个努力打拼没阿米爽的这个穷爸爸，他说每天躺在家里没事干就有钱进来叫富爸爸。各位想，如果每个人都要躺在家没事干的话，阿米爽谁知？谁是？我很讨厌他。那虽然我很讨厌他但是最少他们开启对我们对财富的不一样思维嘛。但是我还是很讨厌他对啊。那比如说失落致富身心，然后给那些终日在薪水账单捣乱的人那比如说用10%的薪水变成有钱人上下讲讲，全世界有钱人都在奉行的致富身心，所以这是史上最伟大的然后走致富法则。比如说有钱人，原来有钱人都这么想那种有人都这么做了。要成为有钱人，不需要富爸，你只需要不习惯。当然有钱人想的不一样，5分钟换一个有钱人的脑袋。蔡老师这本书我看5遍了，我也没有换有钱人脑袋然后跟大家说一下，类似这种书你在书局里面什么诺贝尔啦、神品啦，我跟你讲，不下100-200本以上，真的。喝下来给大家建议好不好？你改天就诺贝尔啦，去神品书局啦。如果看到有一些封面觉得不错，上面字也不错，然后设计也蛮好 ，OK， 我给大家建议好不好？你可以买个1-2本回去，买1-2本回去是要看吗？不是，买2本回去是要落实家人的概念、一体的概念。如果你儿子写一本书，你需不需要有人买？而且为什么要买？不是为了看因为为了落实家人嘛，对吧？就这样OK。要不然说真的啦。你买回去之后，你看完之后也不一定用得出来有没有道理？奥团酱补一点矿物是吧？我给大家提供另外一个学会这些东西有效的管道，好不好？好。我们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很多很厉害的 YouTuber， 他们已经在网络上把所有跟钱有关的东西主题式的把它做成动画影片，举个例子这些全部都是主题啦。你看这些主题有多多
我举一个例子，随便一个例子啊，随便一个例子，富人俱乐部。你光是 YouTube 打富人俱乐部，你知道有多少内容吗？有多少内容吗？比如说，我举个例子，10分钟快速了解富爸爸赚钱思维。富爸爸赚钱思维，你看整本书看完，立马画虎烧。而这10分钟，人家影片动画，你看就懂。然后我跟你讲，一个人注意移动时间哦，不会超过15分钟。所以这影片很特别，他们影片几乎都是10分钟。OK 啊，那呢，而且他把它做成动画，然后让你了解，一看就懂。OK 啊，那比如说富人不会教你秘密，比如说4个富人拥有心态，你拥有几个？比如说如何创造财富，6个步骤实现财务自由。比如说富人的习惯，有钱早上都会做的事，学起来你越有钱。比如说5个原因啊，揭秘富人跟穷人本质上的区别。比如说赚钱的秘密，犹太人从来不说的10个赚钱密码啊。那比如说创业赚钱做好这件事，你就是有钱人。比如说赚钱的如果5分钟让他主动送钱给你，这个太屌了。我要透过这个连结异世界的分品，把这个影片的财商智慧从共同意识交互下载到了个别意识交互。各位，我跟你讲，这超好用的。你看，那呢，比如说富人赚钱如何3个步骤达到财务自由？比如说有钱人逆向思维，让你致富看影片。比如商业大佬都在用的高级玩法，完全违反了我的儒女孟子大学中庸。为什么在看这个影片这么不爽？国人之多你看，来，那4个富人拥有习惯已经被230百万富翁证实，你有几个？同理，200万普通人也可以做到啊。比如说富人如何思考，然后5大财富法则。比如说帮你摆脱不金融思维，然后学会富人的思考模式。比如说一个人开始富有的3个迹象，然后看看你有没有成为富人的显示。你缺的不是钱，而是看见趋势能力。然后银行不希望你知道真相，然后富人暴力无息，普通人也能学会的模式。然后有钱人想跟你不一样，启动财富法则。我跟他说，我只是举其中的例子而已，光是一个主题，富人俱乐部就有这么多内容。然后跟大家说其实我们这边感谢很多的 YouTuber， 已经把很多很棒的主题，然后变成10分钟的动画。OK， 那你也可以透过这种东西，可以了解一些模式。OK， 那跟大家沟通一件事好不好？不管你看什么影片真的啦，如果实在一体跟家人好不好？如果你的儿子拍了一个影片，你要不要再给他点个赞所以不管看什么影片，都一定要点一下赞，好不好？落实这样的概念。OK， 还有人家就是靠那个点赞再赚一点钱的，不是吗 ？OK， 就是这样那这个功课怎么做？这个功课怎么做？这个功课呢？记不记得我当初在考台湾科技大学台湾就学然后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功课怎么做，然后给你个建议好不好？给个建议，你回去的时候可以找个时间刚好有空档的比如说2-3个小时3-4个小时闲来无事你可以来打这几个主题。这几个打下去之后呢打下去之后，你去看一些你觉得这个题目看起来好像蛮有趣的，这个题目看起来蛮有趣的你可以这样做你可以前面看它开场，然后快速把它滑到中间，然后快速到后面，然后先判断一下，这个好像值得看，你就把它加到我的最爱，打个星星。那这个不怎么样，不怎么样，这个值得看，把它打个星星。所以讲一讲，你可以这几天当然不一定这几天，下个礼拜没关系的，不然下个也没差了因为其实这个叫次要的OK， 但是如果可以的话，我真的觉得不错了今天假设你可能未来抓哪几天，那你该看的时候，你可能有30个被你打星星了要被你打星星，就是加到我的最爱。那你把它加完之后呢，然后你就可以开始开始怎么做今天假设你上班都做捷运，1个礼拜5天上班5天嘛，对吧？礼拜6、礼拜天要休息所以你刚好做捷运，一做呢可能20分钟那呢是不是做捷运的时候也是看的好机会？那你就戴耳机嘛，对吧？戴耳机上捷运的时候，就把它点开，点开的时候，刚好10分钟把它看完。那10分钟看完之后，如果你觉得也还好，你就把我的这在打叉，就没了嘛，对吧？如果说觉得很值得，没关系，晚上呢回到家的时候再看一遍，反正10分钟而已因为你再看一遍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对这个内容有时候更熟悉。但是呢，看完之后，做一件事，下载。所以下载很简单，就是我要透过这个连接异世界的分娩，
就是我要透过这个连接意识技能，把这个影片的财商智慧，把这影片长者总共要下载到了个别交互，那你就说下载，那一样那个3遍、2个遍、3、4遍，然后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真的很好用，下载，你看，来下载哦。那下载完之后呢，你就发现哦，你可能30篇，一个月如果是一个礼拜如果是5篇，因为上班5天嘛，对吧？那呢后来呢，是不是6个礼拜？6个礼拜1个半月，1个半月可能有一些你觉得不怎么样，早上刚好不怎么样的一些不用再看好不好？那你秋天发现有10篇内容不错，那你操作了下载。我跟你讲，其实蛮特别的。有时候呢，你跟人家聊天的时候，忽然之间莫名其妙就讲出一套财商智慧，因为下载真的蛮好用的。OK， 那我们就透过这个东西，也可以把次要的这些程式、这些技术层面的东西能够因为这样子，多了一些财商智慧当然这是次要的了只是有了这些次要的，有时候你在对很多东西的判断，其实也更清楚，我觉得挺好的。对，有时候这个东西比上很多课速度来得更快，这样可以吗？对了来，那接下来我们要来把今天一整天的内容来做一下复习，好不好？来做一下复习那做一下复习，你就知道为什么这样确保一年这些财务是有什么有问题的。来，再次回到源头。那回到源头，我在讲的时候，你可以慢慢进入我讲的概念里面。OK 吗？来，各位讲，记得维系是未来的科学，未来的宗教，未来的哲学。说实在，你用维系的角度看很多的影片，甚至看这些财商智慧，有时候你也会看懂为什么人家有钱人他会这样想。那以维系的角度来说，它的作用会是什么？那你也不会被那些内容然后给障碍住了。OK 吗？那记得这些就是意识，就是意识。OK， 所以意识呢客观来说应该是没有障碍的，对吧？因为意识它就意识这样，就是说我们都能数据库对吧？那就像我们说的我们在1350的新生活运动里面有提到，我们每个人内在都有基本的渴望，对不对？我们内在都有基本的渴望，就很像马斯洛理论，基本渴望包括我们的生理需求，甚至我们希望能够这辈子无忧无虑，不管家庭幸福、财务、健康，包括最高的马斯洛理论在提到什么？叫做自我实现。那我们这每个人内在都有这个基本渴望，可是内在基本渴望为什么没有去连接满足我们想要的个人可能性？很简单，除了我们有太多障碍的资料之外，其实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这辈子几乎很少是活在400以上的频率，所以算命才会那么准。那更不要说你活在600以上的频率。因为你要600以上的频率，你这是手机才是5G 的嘛。所以今天假设你的手机是5G 的那你一整天有10分钟的时间是活在600以上的频率。其实我们内在基本的渴望你可以在无意识的情况之下，它就帮你做连接，所以生命当中就会有超越不报的个人可能性出现。那只是这个东西不是我们今天讲的主题这是135年新生活运动。OK 吗？那你们回去的时候，真的去想一下，我要如何落在生活当中。那当然2天课的时候会教大家如何生活化比如说呢，你晚上洗头的时候就把所有的专注力放在你的手跟你的头皮在按摩的感受。你洗头的时候可能有2分钟，我1分钟也可以，频率可以高达700，没有700的。OK， 好了，那这个我们在2天的课的时候包括我们在135年的 FB 的影片里面就有提到，在这里就不多说。OK， 那我们回到我们早上在讲的，你看，所以我们内在对财务自由有渴望，这是我们没有办法无障碍去连接。你看，那我们被3个东西给障碍了，还记得吗？左边、右边，来记得左边就是跟钱有关的，我们主张经验。那我们是不是列出你自己跟爸爸妈妈在生命当中跟钱有关的一些无名之手、伤痛经验？比如说你爸爸一辈子也很努力，可是根本都赚不到钱，这不可以清一下？比如说你妈妈曾经被人家倒会，这也可以清一下。OK， 那你爸爸曾经相信朋友，结果公司搞到破产，可以清一下。OK， 当然，那你爸爸曾经错失一些机会，也可以清一下。那总而言之想得到就想，那我想不到的也没关系，那父亲就不一定要清那你右手边跟钱有关的时候，当然当然就回到自己。回到自己呢，如果呢你有批过象棋，你可能呢会看到一些点
比如说你也想扩展成不了局，比如说容易做误决定会赔到钱，或少赚一些钱啊。那比如说容易想太多，或者是你发现你都没有什么赚钱的运啊。那如果你有这些模式的话，那没关系，你就可以把它列在这里啊。那就在这里呢那包括你想得到的跟钱有关的障碍，那把它列一列。所以列一列的时候呢我们如果您刚刚讲的范例，我们是不是一共写了36张？还记得吗？好，当然你不一定写那么多张啊，说不定只有写20张，这是10几张而已都有可能。OK， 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是安排时间去清一清。所以我们是不是就确定知道我右手边左手边跟钱有关的方件，是不是清了6、7成？那清了6、7成之后，有时候你在清的过程当中，你也会想说，要不然我好像列也列没几条，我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哪些东西没有清到。我觉得你可以额外增加一个分品，就是我们讲单纯的户籍计划，所以就跟指导灵说，指导灵，我知道你比我更清楚，针对财富能量，我有哪几个比较重要的资料需要清，麻烦你帮我做连结，然后单纯做户型做计划也可以那这样子我们右手边你可能呢就可以清了6、7成了6、7成了，6、7成的时候呢，我们是不是接下来就清我们的右手边，就要清我们右手边就跟钱有关的一些程式跟信念比较天下没有白吃午餐哪里有钱就变坏有钱不一定快乐还记不记得？那我们去把它列出来。我们的范例里面之前有列了22条，记不记得我们20条范例的时候，是不是有提到可能有一些是正面的，那正面呢你可能可以2条写1张 ，OK。那么正面的部分呢，你要额外先做宣告，宣告呢就很像我们内在，我们内在很认同那些程式，天下没有白吃午餐，做小的不要高远，做小专注不要3心2意。所以我们要透过宣告，那宣告的方式是感谢老祖先，希望不要跑偏，好心告诉我们这些话，但是我知道那不是一个事实。那记得它的原理很简单，就是我们透过宣告，让我们的声音进入世界，来让我们的潜意识对那个认同度送开。这个原理就是这样。那你大概练个6、7遍把这本再次简单讲，练个6、7遍然后练个3、4次好比说这几天练一次，不然就假设练一次。所以练的时候你要知道，我就是要透过这样练来松开程式的连接。如果是在这个密码面，这个松开就很有效。那一样，不管正面负面的，然后再去想，比较严重的可能一个信念，一张分品一张咒文。那可能一般的但是也困难不小的，可能一张咒文纸，可能2个信念。那总而言之呢，你把它列出来的时候，是不是我们的范例里面是不是多了10张？当然，那个几张是范例的那你是不是一样操作方法？为什么对这个信念这么感觉？一定是我资料库有这种，然后这边清了6、7成了，对吧？所以呢，我们左边右边最主要这2个清了6、7成，然后再去清掉什么？清掉有可能的障碍，有可能障碍来记不记得？我们讲零极限制负债工作，还记得吗？然后呢，包括那个什么，包括那个房子店面诸如此类的。那呢，在做什么？在做断舍离。断舍离就是有可能外在的障碍去把它清掉。就像我们说的，有一个人家人他模式很不错所以他有办法在一个时间之内，一个团队想要出去额外整栋房子，可是被那个房子的风水给障碍住了。后来把它净化掉之后，他整个业绩就扩展开来。所以简单讲，我们就是也想一下，我们有什么可能外在的障碍，再把它清一清。那清一清的时候就很简单，你也没有这样清的多干净。那总之是把所有可能障碍大概清了6、7成，回到原理，这代表一件事，我们内在对财务自由的渴望就减少了6、7成，只剩下3、4成，有可能去连接这些5、4张的连接5、4张的，那没有关系，我可以让它连接5、4张，我可以接受那呢，我们要做一件事叫做下载。来下载是不是我们的第4页第4页里面是不是我们去列出10条？我是丰盛的源头，我是无限的存有。那么刚列完之后呢，我们就是要做下载。那下载方法是怎样？来下载方法，是不是就是念一个程式，然后我要透过你们把这个程式从共同要下载到了各笔账库。那记得下载的原理就很像，我把这个管路把它埋好就很像把这个水沟把它建好这样子。那我清楚的知道，当我下载完成的时候然
啊，下载记得吗？啊，所以稍作下载完之后呢，就念个3遍，然后隔2天念1遍，如果有感觉就把它删掉，啊，没有感觉再下载，你可能1个礼拜下载完了，1个礼拜下载完之后很简单，就在呢这1年之内，你还没有到达你的目标，还没有财务自由之前，你可以选择每天给它念个1遍，然后在念的时候，你一定要清楚的知道，我在念呢就可以输送这个程式，所以有时候你可以告诉自己，我知道我待会念这10条，可以帮我找建构起来的管路，把这个程式让它畅通，好让我们内在的渴望可以去连接这个东西。我跟你讲，有时候你都可以跟自己这样对话，讲完之后再念，那记得跟自己对话，就很像真经理讲跟自己对话，就是我们潜意识会有个张力，你要把它松开它，你看，那么你这样念，这管道如果畅通，那这代表一些是我们所有的连接的布局是不是大概搞定了？那搞定的时候呢，或者这个程式连接搞定了，那我们就搞定我们自己内在的，搞定内在呢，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你要什么。那你要什么？那如果你要什么东西，假设你真的有找到如果怎么样，那该有多好。如果找到的话，那没有找到没关系，你可以多做一些显化那如果你找到了 ，OK 或者是你找不到没关系，如果你现在目前有的东西，其实也就有机会的话，那没关系，就以你现在目前的东西来刻意的去赋予一些特定的意义跟价值，就很像什么就很像把爱放在第一位。我想着，那你就可以让这个能量扩张。这能量扩张的时候，因为这能量扩张，你的管道畅通的时候，要一个好的能量，一个足够的能量去流通这个要不然如果内在没什么渴望的话，就是你有管道又如何就算管道买好了就算里面有水，要这个水沟干嘛？道理是一样的，而且呢，我们在扩展服务的部分呢，是不是就重点就把爱放在第一位那把爱放在第一位，你把它想出来，那你就清楚知道，那我这几管道它就帮我做连结。可是那还没有办法有效理解的时候，没关系我去列出我需要什么样的贵人，我可以透过喷品来辅助，我还没有办法有效做连结，那贵人可能性不就出现了吗？这样 OK 吗？ OK 好来，那所以其实你从这个结构上来看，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们这个东西，那当然财务自由其实没有问题的，OK，它只是显化，该列的应该列一列 ，OK，那不断的扩展，那当然你要刻意的去赋予它一些定义，但是不要忘了还有一个更快速的就是回去真的找一个在财富上有很棒成就的人，然后如果可以的话，你一定要找到他的一些背景，你这样放对象真的把东西里面赞叹，那如果可以的话，把它印出来或下载在你的手机，然后每天看一下的时候，去想起他，哇，你好棒！那如果你要带着明白，当我赏赐赞叹他的城市就可以连接我的城市，等于是就很像他开了热点给我。所以它的6G、7G、8G 就可以为我所用，那我就可以连接。来，记不记想起那个 QR 布那个 OK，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基本上你很快就可以扩展开来，OK 吗？那当然，当我们这个建构好的时候，那你最生活化，遇到一些状况，那如果你要把135年活出来，你跟源头又有连接，很简单，永远记得祷告告诉我们，慢修给养，我给你处理，慢修给养。我改了个妹要走，那如果你真的开始感受到什么叫轻而易举无而不为，那接下来你生活就更自在了。就好像我遇到事情，大哥，麻烦了，谢了，你用，他就做连结。然后跟大家说一下，我们在2天课的时候会跟大家提到，我们现在有很多可能性的布局，其实都不是我动脑来的都是我这样的，大哥就来了这样，那它就是第4个概念，叫轻而易举。那当然后面这个技术层面下载这个次要的那当然就是比较次要的其实光是上面那几个，其实扩展大概就没有问题 ，OK 吗 ？OK， 来，那我们看一下把我们的讲义拿起来因为我刚刚讲我刚才讲这个东西的时候，是让你在听，然后看可不可以去感受这个。那我们回归到这一点回到这一章就 check 一下你清不清楚，这样就可以了那也不清楚可以问。所以第1页就是我们听我的左手边就是自己父母，你看，来看一下第2页。第2页呢上面呢就是亲我们的右手边就是钱有关的信念章那来再来是不是就是你每天如果你有工作场合，就净化一下工作的这空间。那家里呢就记得2个礼拜1个月做一下净化。那接下来
是不是列出目前或工作上想要或需要改善的？但这个不是每个人都要做，不是你发现了，哎，你好像有一些状况啊，比如说现在目前工作需要一些模式，比如说老板讨厌你啊，顾客拒绝你啊，诸如此类的，找不到志同道合的伙伴啊，忙到没有时间了，还记得吗？富爸爸，大家就是连续现在都在工作，那举个例子。那当然了，如果你现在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困扰，那这个工作你就不用做了。那接下来就是断舍离工作环境跟家里，这就尽量就可以了，尽量就可以了。能做多少做多少，不用很严谨 ，OK 了。来，那再往下呢，就套用1800多到100个选数，先说一下，来，再往下，增添福报，连接更多收入来源的第2行，就爱自己，练习每天早上起床第一件洗澡，感恩欣赏自己。我跟大家说一下，我建议大家试试看好不好？真的其实这个东西很明显很明显。那只是洗完澡的时候记得来准备说完打扮的时候，刻意留意一下自己让你真的觉得自己真的不错。可是如果你真的觉得自己不好，不要忘了清一下资料 ，OK 然后清一下资料 ，OK 就挑自己毛病。所以接下来那个套用1年卖出1800个就例子，就列出你对自己就是你不怪自己，或者说你对现在目前的工作，或者销售上面，或顾客如果有一些负面的看法，你可以为这个东西做一下净化。就像我们说的，如果你不怪自己，不喜欢自己你就做净化。那净化的时候，下面这个空间呢，下面这个格子，就是你去思考一下，我要如何套用1800多个百科全书的那个例子。你看，那个例子里面包括什么？记不记得除了描述我们洗完之后，有一个最重要的东西，就是你对你卖的商品的看法。OK， 所以百科全书。一个人家里如果经济不匮乏，蛮有钱，如果客厅、办公室装潢漂亮，摆上公司最大百科全书，完全衬托这个主人非凡的气质，还记得吗？看看你可不可以针对你现在做的事，那可不可以有这样的感觉 ？OK， 所以这个套用1800个百科全书。那当然有一个东西，包括对顾客的看法。对顾客看法这个东西你有发现顾客看法这个东西，就是我们上面我们到第3页，比如上往下换，来是不是第5行？第5行是不是卡内基要练习看到一个人，欣赏赞叹他身上的那个优点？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有时候你也不一定要刻意了。其实有时候你看一个人你有时候看自己看久了喜欢自己，那你下次看到一个人的时候，你也可以几个念头，哇，怎么一个人如此美丽的存在？其实人本来就有欣赏的能力，你只要刻意留意，其实你会发现每个人其实都蛮特别。那你看到他，你打从心里面喜欢他 ，OK， 那你就发现你也能量可以跟他连接，这样可以吗？可以了 ，OK， 好来，那接下来就是第3页，最重要的是第3条，就掌声赞叹在事业上、财富上当成就了，这个你要自己回去找那这个部分你可以把它写一个阿布嘛，对吧？就是我讲的那个例子那个例子这样。那讲的那个例子呢那你就可以套那个例子这样。然后呢，再往下就愿力有多大，成就有多大，就是为你现在的工作跟所做的是赋予特定意义价值。然后并且发现今年要透过你的工作跟服务来帮助多少人，这个就很像刻意的去赋予发力价，就把爱放在第一位当然这每个人都不一样，你就可以自己想一下。然后再往下就是那个蓝色的格子，就是那个我们讲的，如果有一个可能性，每个月可以为你带100万的稳定收入，你希望那是什么？就像我刚刚跟家人分享，可能老人院我们刚刚有家人分享，他到处去传递一些很棒的东西，能够帮助一些人那他本来讲1个人，我是帮他补3个人，来是不是4个人？打麻将比较方便所以你只要记得这个例子，你就说原来我可以这样去想。这个如果可以的话，尽量想尽量想，其实要想到其实都不难不难来再往下呢当然就是离心，你现阶段需要想到的是什么？因为我们可能现在你可能有一些困扰，有一些东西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你国小毕业嘛，就是那个要不然的话很多人真的不知道想要什么不管是顾客啦、合作伙伴啦、事业扩展啦包括多你的收入啦，那1年之内我会千万增加贵人可能性诸如此类的，对啊，所以这个就会有大脑想一下，你就想有一个人一个万人精神，他可以告诉你要什么贵人可能性都可以，但是你要麻烦大家我是万人精神，你讲我要听，那我听不好那你用这个明白，然后去开始列出你现阶段你生命当中需要什么样的贵人可能性 ，OK， 好来，那接下来第4页。第4页我们那个显化公式往下第4行是有每天自信正念黄财神咒。那我人生咒就记得你要念的时候，记不记得我刚刚说的
那个时候你就可以说，我清楚的知道我的资料库里本来就有黄闪神，你还记得吗？就那一段，那段念完的时候呢，就开始念。各位想，如果你带着这个明白念，拿来先做这个宣告，连接的东西真的可以产生很棒的连接，这样可以吗？可以了哈。来，那再往下就是那个最大的格子，最大格子呢就是那个创造那个丰盛正面信念，就是我是丰盛的源头啦，我是无限的存有，就是那个然后下载，下载的时候，333全部下载的时候，我就每天给它念个一遍，各位想10条念一遍，1分钟就念完了，对不对？来，那等于就是说，我们就可以产生这些城市的连接。所以其实如果你对维斯够了解你就知道了。而且我讲完之后，你就会有一种清楚的感觉，没有错。我只要回去时间安排好，然后呢，按照这个东西做功课，大概没有什么理由，我1年之内不会财务自由。因为只要贵人，只要可能性，那我做不到的事，有没有道理？有道理哈。OK， 所以各位讲，记得 C 就是意识，记得理所当然就是一个城市 ，OK 吗？你好 ，OK。那针对今天财富人课程有没有任何的疑问的？开放给大家提问，有没有？什么都可以问，有吗？所以在做是这样，这么多教的这些可以帮家人可以。今天假设你有一个小孩，那个小孩虽然已经是几岁，他工作也不是很顺，其实这个东西是你可以帮小孩做的，这个也可以帮别人做，这财富人这张可以帮别人做，这样可以吗？不用他知道不用，因为聊情况显化都不用。各位想，如果你上过2天课，你就知道了，其实你的小孩也是你意识视线出来的幻象。对于零极限来说，零线说实在只要听自己对方就有改变，可以吗？来，刚刚是不是有一个人这样举手？老师，我想问一下，就你刚刚提到用分屏下载嘛，那跟外面一般坊间他们也有说地下疗愈的下载有什么不一样吗？其实那个意思是差不多的其实大家都可以做下载，只是一般在做下载我们要透过观想透过这些东西下载，有时候做在一般的功力还不够但是我可以的话也可以做到。只是分屏呢，它就是一个很单纯的辅助工具因为它辅助工具你只要理所当然喷，它就会出现但是我们通过一些方法去做刻意的观想去下载，有时候有没有可能在刻意观想下载过程当中，在意识里面反而呢过于刻意导致一些程式的连结，然后障碍的效果，其实都有可能。要不然的话，其实如果你观想是精准，你做过那个东西的下载也没有问题，这样对吗？这边有一位。我感觉相对是那个净化物品跟空间比较对，净化物品跟空间就 on 啊 home 就可以了。其实真的有空没空反正如果你身上有一支喷瓶，如果你在开车的话，有空没空，反正1个礼拜把车喷一喷然后呢，那真的喷瓶在家里，如果回家的时候，也可以把我们身体喷一喷也不错那一段时间呢不管是空间什么，其实喷瓶在做所有物品，包括人的净化是很有效的。我跟大家说一下，其实喷瓶那个咒卡有很多的巧妙用法，你知道吗？我们还有家人把咒卡做的那个小泡子听好不？他哪边酸痛他就把那个咒卡他用一个那个可以贴在那个身体上那个就是那个贴纸贴纸是一般那个药纸那个贴纸就可以撕下来，然后就要把那个什么那个咒卡贴在身上，有没有效？真的有效。我们一个家人有一个家人糖尿病，他糖尿病他脚是溃烂的所以伤口就不会好。他上课的时候他用喷瓶直接喷伤口，隔天就结痂了其实喷瓶很好用只是我上课不讲这个，是因为这个听起来觉得怪力乱神那样那不然的话它真的有效，就像我们的家人他们家在那个什么，在台中登冈那边，他们是种香菇的他们种香菇你知道做什么他把我们的咒卡2张父辈摆在那个香菇那个什么那是种香菇熊茸没记还是那个杏鲍菇我不知道，那忘记了反正是种菇的然后是不是有一个那个水桶，然后是不是接了一个，然后是不是用那个洒水器那个很细的吗他在那个水桶里面放2张父辈的那个咒卡然后结果的话他们产量增加30%其实很多东西都很好用很简单，所以在泡澡的时候也可以放2张都可以像我岳母
都好大，像他们的人水瓶里面都有2张这个豆卡，其实豆卡真的有很多的巧妙的用法，你都可以试试看，完全不用钱啊，简化疗愈可以帮别人，你可以试试看。一般来讲，我们在讲删除就会去删除，但是也有人可以帮别人做删除，删除会成功。因为删除的话，你要知道啦，你要知道对方有故意事件出来的幻象啊。像如果你有看过深夜教这样遇见苏格拉底啊，然后那个有一次哦，那个苏格拉底是不是跟那个男主角是不是？反正男主角哇，是不是扩展开来？他也练习哇，也有办法做几招了的。对，那后来他们是不是去那个酒吧？那因为苏格拉底要求那个男主角不可以喝酒，那结果那天呢他们去酒吧像庆功宴一样，那时候是不是倒酒给他喝，然后抽雪茄，还记得那一幕吗？然后那一幕呢你知道吗？对啊，然后那个男主角是说，我真的很感谢你选择了我，然后他就苏格拉底说，你怎么知道不是你选择我？他说你的意思是说你是我事先出来的幻象咯？没错，我就是你的幻象。所以你要帮别人删的话，你要有一个明白。其实各位你晓不晓得？你现在坐在这里听课，事实上我也是你幻化出来的幻象。如果你明白这个东西的话，你可以帮别人删是没有问题。这样可以吗？好，来再来。现在人跟宠物呢怎么断舍离？你先为他会喜欢宠物这个东西做一下净化。一般会宠物的话，我们内在大部分都有一些恐惧跟担忧了，有一些匮乏才会喜欢宠物。那你先把它内在那个恐惧担忧，会事先出在宠物这个资料库清一清，那清完之后，那就会发现了，他可能就比较不会有这个状态，那你就可以协助他把家里该清的清一清，这样可以吗？要不然的话，长辈如果内在有一些恐惧担忧，他东西要留着，你要把它搬走，他是咒你的，告诉你，这样可以吗？再来，看到没有？如果这个买股票的话，这个买股票的话，买股票首先第一件事情，如果你买股票会有那种买的就跌，卖的就涨，如果有这个状态的话，要不然做一下调查好不好？来做一下调查，你平常在进出股市的举手，平常在进出股市的来举手，大家不要放下，举手不要放下，不要放下，因为我要算数量，2、4、6、8、10、12、14、16、18、20、24、26、28、30、32、33，来35位，来放下来。你们在玩股票的时候，发现有个现象，你没有买的时候，判断都很准，专业度也够。可是一出手，买了就跌，卖了就涨。你发现你好像有这个状态的，可不可以举一下手？有这个状态举一下手好不好？来举手，不要放下不要放下 ，OK。来2、4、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我们这班不错呢，这比例都35比20这样。我们上次在台北呢是20比24，那我们上一次在高雄是14比14，全部都现。来，懂一次你买股票你就想一下，如果你发现你买股票有一些类似这种状况或者是买股票赔钱了套了，你要先为这个东西做一下净化。那它很简单，你就直接显化，显化什么？显化让你可以买到会赚钱的股票的会员可能性。那当然了，如果你上过2天课，你就知道，就是每天晚上提高维度跟自然做连接。那你知道有人讲说，你跟一个维度越来越松，那以后判断那个股市就很精准我上课的时候有提到有个专门在教股票的，他们公司呢就办了2次1天的包班，跟1次2天的包班，他们已经有好几个人每天晚上提高维度，他在他们的玩当中他看到这个股票大概就知道收盘是几块，很精准那个就是你跟维度越松，那你就发现你就很容易连接到未来，这样对吗？你看还有没有跟钱有关的？来，如果没有的话那大家回去真的，因为是我没空没关系，你真的给自己找个时间坐下来，然后开始思考一下，我要怎么开始去实践它。
来，我为什么要跟大家讲我考技术学的事？真的，我还没有考的时候我就知道我一定会上所以很多东西就是这样子，时间安排出来，你会有踏实感。那踏实感的同时，你又知道我这样做理所当然，本来就可以产生这个结果。那个理所当然就是一个程式。所以为什么要跟大家讲那个？有人问我说，我们的话，是委托哪一家公司打量讯息？因为我跟你讲的东西全部都是事实 ，OK， 我从来不会讲我不是事实的东西 ，OK， 我刚跟大家说，我也不缺钱，我不做过假设赚钱，所以我讲的东西就是事实，因为都是有经验的 ，OK， 所以我讲这个话其实也不是要叫你要买这个话，我讲这个话只是要告诉大家，因为这个东西连接到开价总认为的理所当然，所以这些东西都一直要强调理所当然的重要性，就很像在一天课程中，他都有讲量，相信所有力量的，理所当然才有力量。因为这些就是意思，你只要明白产这个理所当然的程式，它本来就可以产生这个结果。就很像说我在放手交托，真的也够精准的。我需要什么，我只要大哥，谢谢他一定帮我做连接。我想你身边不是很自在吗？所以我希望你的东西都可以很容易实践。可是容易实践的同时，你要坐下来去想一下，就很像我们在讲135年的新生活运动，你看完之后你没有把它实践出来，其实就没有用。可是要实践135年新生活运动真的很简单。就好像2天课的时候讲135新生运动，你一天只要10分钟，频率超过600，我跟你讲，你真的就可以轻而易举。可是一天10分钟，其实你有时候不知道怎么做，可是你坐下来去想，事实上不难，不难就是洗澡的时候，说明就2分钟，对吗？洗头的时候就2分钟了 ，OK。那说不定你下午喝咖啡的时候，就喝咖啡的时候，就专注去感受咖啡的味道的不可思议。那时候又1分钟了，对吧？所以你只要去想，我们要如何生活化，所以关键在生活化。生活化就是不要改变你现在目前的生活习惯的情况之下，看看有哪些东西我可以做一点微调，可以让我一整天加总起来，比例高达600以上，其实10分钟就够了。包括什么？包括如果你带着一体的明白。你去吃完东西，结完账，你去日本买完东西，你就告诉自己，我清楚的知道，那个一样他的资料库也在我资料库里面，那个开面店的、开自助餐的老板，事实上也在我资料库里面。如果带着一点明白，离开的时候跟老板说，老板谢谢，你的东西好好吃哦。你知道这个频率高达800到900，所以很生活化的去把它选，我可以怎么录在生活当中？一来你的开心指数会高很多。二来，只要不刻意改变你的生活情况之下，其实它是一个很容易落实下来，这样 OK 吗？最关键是回去，就很像我当时要搞第一圈，坐下来想一下，他说我想不出来，我不知道怎么做，打电话给我，可以吗？我愿意陪伴你，好不好 ？OK， 那当然我们期待未来，我们愿意陪伴更多人，好吗？好的，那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的话，那我们调班的课程就到这边。那预祝大家，我们1年之内都可以财务自由。那没有财务自由，打电话给我，好吧 ？OK， 各位这样晚安。谢谢，谢谢这个麻将。都是懂。拜拜。拜拜。拜拜。